恐怖。好的。前段的动力，然后加上扭力都还蛮足够的。像我现在要飞这个坡嘛，没有飞啦，但是要起飞。那我觉得它这个扭力呢，其实是足够带我冲上去这个坡的，不会让我觉得说，哎，好像有点冲不上去的感觉。那飞起来的时候呢，因为它的车重才119公斤，不会让我觉得说重重的，就是飞不起来的感觉。然后加上它有去降低它的簧架重量，所以你在骑的时候啊，其实感到蛮轻快，蛮轻巧的。本来很担心说它的前面的悬吊系统太软，造成晃动撑不住。欸，我觉得还好欸，像我们现在这样，哦，下去，对，都还蛮稳定的。应该大家应该看出来，其实是稳的，它撑得住。有倒岔跟我们的双三角台就是很不一样啦，它整个下去都撑得住。那这一点我觉得在道路上一定是很够用的啦。但是对于老玩家来说，可能他们的行程悬吊的行程要再长一点点会比较符合他们，毕竟他们飞超级高。我分享一下我自己的骑法。我的腿啊到后来就是会夹住我的车身，那这样子的话就是可以避免我的车子会摇晃啦，对，那我整个重心也可以比较集中。然后我的旗姿啊，到后来就是会有一点微微腿微微的弯曲的站在那个踏板上面。那我这样移动的时候，上下坡的时候啊，那我觉得这个车子的移动的速度也会跟着比较快一点点。虽然说好像是可以坐着骑，但是我发现说坐着的话有几个问题，一个就是刚刚说的，它的冲击的力道，就是我们下降的时候，降落的时候，它那个冲击的力道，哦，像现在这样就会比较大一点点，那它的力道就会从我们车子一路传到身体，然后就整个人车会晃动，所以我觉得我后来就是都微微的站着，这样，对对对。今天来之前，我一直都不知道说要骑越野，我以为只是普通的试车，因为我们通常试车不是赛道，就是在附近骑一圈，我以为是骑一圈的那种。没想到今天来看到，哎，怎么大家都穿着越野装备，不骑一圈，然后完蛋的岔赛了。而且刚刚我跟我摄影说，我说，哎，那你等下画面够了，你跟我讲哦。后来他刚刚跟我讲，我停回去，然后我就问他说：“可以再骑吗？我想再骑。”下场的时候呢，其实，在下场前呢，听到很多人都有摔，所以其实我蛮怕的。直接上场了以后呢，像刚刚一样，我就先顺骑个三圈，熟悉一下它那个坡度跟那个场地，那身体也会慢慢去习惯，所以会自然而然的做一个相对的准备。我觉得不用刻意像老手一样一开始就站着，或者说一定要飞起来。我觉得新手就是先多骑几圈。其实蛮好玩的，会很恐怖，还好你先熟悉一下，然后后来你慢慢抓到那个节奏会好一点。他是我兄弟，我吗？我可以吧？黑色还黑的，我都可以。加油加油！好可怕。